普贤三昧品，现象作证分，倒数第二句，如日光直胜摩尼王云。这一段经文幕后七句都是说的法华传通宝，日光之胜跟前面第六句光明之胜非常接近，我们可以把它体会为菩萨无尽的悲愿，无尽的善巧方便，为一切众生做种种实现，时时刻刻提示众生破迷开悟啊，悟如佛菩萨的境界。愿当然有之啊，像这个日光之胜一样，愿如果没有之，那个愿是虚愿，永远不能实现的啊！佛法所求啊，正是真实究竟圆满无尽的智慧。那么在佛法里面讲呢，就是般若波罗蜜多。我们在禅宗六祖大师坛经里面所读到的，坛经一开端六祖就教大众总念般若波罗蜜多，宗门如是，教下了又何尝不如是呢？啊，甚至于世间圣贤人的教学也不离开智慧呀。这个理念跟现在教学不一样了啊！现在教学我们很少听人家讲啊，听这些教学老师讲啊，悟性很少啊。我们在小的时候念小学念初中啊，老师还常常讲到，哎，学生的悟性
啊，这个总是六七十年前的事情了。啊，近代半个世纪没听说这个说法了。啊，但是佛家、儒家过去教学没有不重视悟性，如何启发学生的悟性。这是教育。啊，那么跟我们这一点这个地方的这个经义也相应。末后一句，愿以药因都闻十方摩尼王云。前面所说的都是现象，这个地方呢就言说了啊，由此可知，形象、艺术的表达，在教学是重要的手段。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的啊！要知道这些形象对于学者这个心理上的影响是如何的重大啊！那我们仔细去思维，去观察，古时候这个社会呈现的是怎样的一个形象啊？现前我们的社会又是怎么样的一个形象？两者对比一下了，治乱的根源不难发现呐。啊，现在大家了都为这个社会担忧啊，啊，这个社会就像佛在经典上讲的，作恶到了极处啊，人心没有依归。生活在忧虑、恐怖、不安之中啊，这样的生活环境如何能够增长道业啊？古大德常讲深谙而后道隆啊，这才能修道啊。我们现在身心都不安呐，啊，深谙帮助你心安呐，心安的才能入道啊，啊，身心不安，
我们怎么能修道？啊，这个是现代人，修道的人多，成就的人少。啊，原因在此。真正的护法，我常常讲啊，护法是诸佛如来再来呀、啊，化身菩萨再来呀、啊，不是普通人呐、啊。为什么？若非彻底觉悟了，他怎么能护法？啊，他对法一无所知，从哪里护起？啊，什么人是护法呢？一个寺院，那就是一个学校啊。住持护法了，啊，执事护法了，啊，这个地方小道场，佛陀教育协会会长。是诸佛如来实现的呀，执事都是化身菩萨了，他才能入法啊！如果自己不是佛菩萨，这怎么能叫做佛菩萨的道场啊？让一切众生到这个场地来做佛做菩萨，哪有这个能力啊？啊，正如同一个学校啊，我们看到许多大学的校长啊，他做到校长了，这护法了。在没有做校长之前呢，你看看他是教授，他是老师啊，他在这个学校教学多年呐、啊，服务多年呐、啊，啊，对于教学，对于行政，啊，方方面面都熟悉啊，以后啊，这才从这个。教学退下来来担任的校长啊，来担任啊这个学校的领导，那是护法了啊。如果负责主持这个道场的人，他对佛法要不通，随着他自己感情意识用事，往往在不知不觉当中破坏佛法，障碍佛法，那就造业了。啊，他造的业比一般人造的重啊！啊，一般人没有在这个位置上啊，啊，没有这么重大的责任呢、啊，他有啊！啊，佛法的兴衰，
是他的责任。啊，他一念做得如法，佛法在他手上兴旺起来了，无量无边功德。啊，他一念转错了，那佛法在他手上衰败了，那他的过失也就不得了了。这个道理，只要我们冷静去想想，就明白了，不难懂啊。啊，世出世间法，都不外这一个原理原则。啊，我们现在一般人讲，啊，你有没有担负这个责任？啊，如果担负这个职责，啊，积功累德容易，啊，造作罪业也容易。同学们《了凡四训》都念得很熟啊！啊，你们想想，袁了凡先生接受云谷禅师教诲之后，他明白了命运是掌握在自己的手中，啊，只要自己肯断恶修善，这个不好的命运呢，能够转好啊。他就真干了，啊，天天反省自己的过失，努力改过，认真的行善，啊，法院要做3000桩善事，啊，以报祖宗之德了，啊，3000桩善事。10年才完成呐！啊，我们知道啊，1年365天，10年3650天，差不多啊，他一天呢做一件善事，啊，我们讲日行一善。他生年圆满了，啊，但是他发愿认真去做，他的命运真的就改了，啊，效果就很显著了，信心增长了，啊，再发愿做3000桩善事，啊，他越做就越顺利，越做越容易，啊，他的夫人也帮助他行善，全家行善，3年多就圆满了。差不多平均每一天呢要做3桩到4桩善事，啊，后来做到保底知县了，啊，在佛菩萨面前许了个愿呢，做10000桩善事，
一万桩善事什么时候完能做完难了。以前没做官这个全家行善呢好像还很容易，这做了官之后了全家也都住在官府衙门里面去了他的太太就告诉他了，你许愿做一万桩善事，那从前我还能帮你，现在住在衙门里好像什么都不方便了，你这一万桩善事到何年何月才能圆满呢？他听了之后啊，也感觉到很为难心里也感觉到不安呐。那一天晚上睡觉，梦到一个天神来跟他讲：“你的一万桩善事啊，早已经圆满了。”他说：“怎么圆满的？”哎，你做了县长啊，你发现呢，你这个县里面的田租田赋啊。就是农民纳税呀，向政府纳税呀，这个太高了。你把这个税呀减轻了，这一县的农民都受到你的恩惠呀，真叫万家生福啊！你这一念一桩事情，就把你一万桩的这个善事圆满了。他到第二天醒来的时候昨天晚上天神的嘛，确确实实是有这个事情。他是减轻权限的天赋。犹疑不决了。正在这个时候，五台山一个幻鱼法师到他这来拜访，他把这个梦中事情告诉幻鱼法师。幻鱼法师给他讲，那是真的，不是假的。居在这个职位上行善容易呀！你看看，你把这个税减轻，多少人得利益？这是你不在这个职位上，你做不到啊！那你一万桩善事，你恐怕要做上好几十年了，你才能做到啊！你有这个职权，方便了，公门。好修好积德了，容易呀。那要遭罪呢，也容易。如果你要把这个税加重一些，那这是罪过。你想想看，这一念之间，一桩事情，那你如果做国家领导人的时候，这个。积功累德或者是造作恶业，那就更大了啊。一个好的政策，全国人民受惠，你的功德无量无边呐。一个政策错误，叫人民受苦受罪，那无量的罪过。那我们想想我们这个佛家住持这个道场，道场建立在这个地方，他在社会上扮演的是什么角色呢？你要知道佛教是教育啊，是社会教育啊。释迦牟尼佛一生49年讲经说法，就是跟大家上课啊。
天天讲经，天天教学，帮助一些众生破迷开悟，断恶修善，离苦得乐，转凡成圣。佛陀教育是干这个事情的。我们如果很认真努力在做，那你无量功德了，你真的是在做续佛慧命啊，利益众生啊，这个是慈悲救济一切众生的发身慧命啊。你说这个功德多大啊，这个了凡先生做不到啊。啊，了凡先生所做是世间法里的小恩小惠啊。我们明白这个道理，所以佛法的教学传播越广，传播的时间越久，功德就越大。啊，这个功德是要用清净心、真诚心，利一切相。就是圆满的功德，如果着相去做呢，那是福德，就不是功德了啊。像从前梁武帝所做的啊，功德跟福德我们要有能力辨别，如果是功德，必定是定会增长啊。如果是福德呢，这个里面就没有定慧了啊，那是福报增长啊。福报再大，不能帮助你了生死出三界啊。这个经典里面古来祖师大德讲的很多啊，我们要明了啊。所以说法这个乐意要因周文十方，这个周文十方在今天讲不难啊，我们利用这个科学的工具啊，在这一个地方讲经说法啊，利用网络，利用卫星来传播啊，全世界的人都能够收得到啊，这个是周文十方啊。但是乐意要因呢，这就不容易了啊，一定要切机切理。啊，使听的人啊，真正明白了、觉悟了，与佛陀的教诲升起坚定的信心坚定的愿心，
认真努力修学，提升他自己的境界。在这个一生当中，我们今天讲真实的成就，实在说最有把握最可靠的是念佛求生净土那个念佛的念，那个字是个关键呐。我们要懂得念不是口念呐，我们的心愿言行与经教都能相应，这叫念呐。有口无心，那不是念。既然是念了，心愿、言行都像佛了，佛是什么样子？佛是念念帮助一切众生觉悟念念帮助一切众生破迷。那么现在众生迷的是什么？现在众生普遍的大多数都迷在五欲六尘里面，不知道觉悟不知道回头佛菩萨主事一定示现一个破迷开悟的样子，众生贪财，迷在财里头佛菩萨做出这个样子，舍财不贪财为什么要舍财呢？舍财是给贪财的人看的是让他觉悟的你看看，是你贪财快乐，还是我舍财快乐我们一样干，你干十几二十年，我也干十几二十年慢慢叫你在这个里头自己醒悟过来，贪财没有舍财乐现在人不孝不知道孝养父母，佛菩萨示现孝养父母让你看我的父母不在世了，凡是年龄跟我父母差不多大的，我都把他看作是自己的父母，我尽心尽力来奉养他别人的父母我能够孝顺，自己的父母那还有什么话说呢？你要做出来给人看我从
1983年，在旧金山讲经，讲经的场所是美国的老人公寓。我在那边讲了一个星期，深深有感啊，就升起弥陀村这个念头，一直到现在，20多年了，语言不成熟啊。这些年来，李牧原居士发心，想在新加坡做，障缘也很多，现在是不得已，将居士林还有一点点小的空地，盖了一栋7层的大楼，提供给念佛的这些老人们居住。海内外的同修知道这个好事，发心捐助的人很多但是新加坡是一个很小的国家人口也相当稠密所以他的移民限制很严格我们一般人到新加坡要想拿新加坡的永久居留很不容易所以弥陀村呢是社会福利事业是照顾老人度过他幸福美满的晚年物质生活照顾容易精神生活不容易要真正有慈悲心呢孝顺心呢这个难得了我们要跟社会做一个好榜样当然最好的都是要在自己本国为什么呢容易老人移民难每一个国家地区他需要的是人才年轻人呢替他社会工作养老就比较上困难了限制就比较多了所以我们这次到澳洲也提起这个话题我是给我居住的这个都市市长谈到的把我的想法这么多年的愿望告诉市长市长听了很欢喜希望我回到澳洲再详细给他们来做研究讨论他有心想做我说很好如果有心要做呢我全心全力协助我还请市长担任弥陀村第一任的村长
我们没有别的，希望做一个榜样。啊，因为全世界可以说，在开发中的国家，对于老人福利事业都做得很多，我们也参观了很多。啊，对于老人精神生活这方面照顾得比较少，啊，这一点非常遗憾。啊，我们希望的是精神物质都尽心尽力地来做，啊，使居住在这一个社区里面的老人真正能够感觉到是他一生当中最幸福的日子。我们的目的就达到了。现在的年轻人不知道尊师重道，啊，我们怎样做出尊师重道的形象给他看呢？啊，启发他了，劝导他了，诱导他了，要长存这个心呐，这个心就是日光之肾呐，啊，这个形象就是月意耀阴呐，啊，现在社会一般大众没有情义呀。忘恩负义呀，啊，只有利害，没有恩德，啊，没有情义，啊，我们要做出来啊，针对社会的弊病，这些全都是教育。教育绝对不是只限于课堂里头上课啊！我天天在这讲经上课有什么用啊？要做出来给大家看呐！啊，说到做到啊！我们看到了，听到了，世界上许许多多苦难的事情。天天都有啊，有缘遇到了，还有一点力量，就要成熟，就要帮助，啊，不一定要我自己亲自去做，啊，有别人去做，岂不是更好吗？啊，前两年我在新加坡，啊，听说天主教，啊，在非洲，有一个医疗队，啊，我们想象呢，它是流动的，啊，非洲那边人很可怜呐，专门照顾啊。贫病的这些人，啊，他们有医生呢，有护士啊，到那边去做这个工作啊，啊，我听到了，啊，我就找到一个天主教的修女，啊，打听这桩事情，他把详细情形告诉我。我就送了50000块钱医药费呀，我说你们替我做啊，
我们绝不是说哦，他是天主教啊，我们怎么可以叫他了？一样嘛，他去做嘛，等于说我参加一点股东嘛，那有什么不好呢？以后这个修女又来告诉我，在非洲交通实在太困难了，要我送一辆救护车，我也很欢喜，答应送他一辆救护车。有基督教，在这个越南的戈壁吉普赛这个地区，辽阔这个地区，这地区苦难的人很多，他们在那边呢也是做医疗救济的工作，我们也送一笔钱给他。他带我们去走啊，我们决定不分宗教，不分族群，只要是真正这热心人去做好事，真的是我们要共同合作，有钱出钱，有力出力。在社会上尽一点道义更深的意义是教育，激发社会的善行人士我们所做的抛砖引玉我们能力太薄弱了。希望有能力的人，有财富的人看到我们的做法，他能够醒悟过来，大力的来支持帮助社会苦难众生否则的话，佛家天天讲慈悲，你慈悲在哪里嘴皮上讲慈悲实际上还是自私自利，还是贪图五欲六尘的享受这样的修佛哪有不堕落的道理呢？古人常讲的地狱门前僧道多我们听了这句话了，也要冷静去思维何以故？原因在哪里呢？是不是事实呢？我们不能不明白。所以圣贤的教诲在中国人常讲的儒佛或者是讲儒释道三教三教圣人教我们是什么，我们学到了什么道场就是学校，天天讲经为什么社会教学我们这个小道场现在十楼在装修十楼得一买下来，我就想到中国
这个民族啊，几千年没有被社会淘汰，没有灭亡，是什么原因呢？是教育产生的功效啊。古圣先贤的教育，儒释道三家的教育，啊，教的是什么东西呢？伦常道德了，啊，教孝啊，教忠啊，教仁，教义呀。啊，三教的基础。都是以孝道为根本，所以中国在全世界，你看看它有它的文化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呢？是纪念祖先，家家有祠堂啊，你的远祖你都念念不忘，你眼前的父母哪有不孝顺的道理呢？现在祠堂没有了，我们很忧心呐。所以在20多年前，我提出建中华民族百姓祖宗百姓宗祠。我有这么一篇文章提倡现在我们可以不必建一家的祠堂，建总祠堂百姓总祠这个多年了我也讲过多少遍了，我们都不能实现。现在十楼买下来好啊。我跟林会长商量，我们把十楼就做祠堂，不用祠堂的名词用中华民族百姓祖宗纪念堂。我们这很小嘛，太小了，做纪念堂。这个堂里面供奉百姓祖宗的神位中国的这个姓氏，听说现在有1000多个姓氏大概超过百家姓呢，一倍都不止所以我让他去收集各个姓氏，我们都做一个排位。当中供奉的三皇五帝是我们这个民族的先祖供大牌位这个百姓的这个牌小牌位呢，做小牌位放在大牌位的后面纪念堂那么将来这个纪念堂现在正在装修，很快就会完成。我们一定举行了祭祖清明冬至一年至少我们有2次祭祖法会祭祖法会怎么做呢？我们戒行秉重行门呢，我们念佛一念佛功德回向祖先佛起但是有节，每一天至少有2个小时上课讲什么呢？讲孝道
啊，讲这个忠孝节义啊。啊，教材我们找历史上的这一些贤圣啊来宣扬孝道啊，宣扬道德啊。最近我们听说中国江主席提倡以德治国，我们真干啊！啊，这个是一年两次祭祖的活动。平常呢，平常我们这一层楼里面讲学，专门讲孝悌忠信。八德的课程啊，伦理道德的课程，我们在这一层楼里头开课啊。我们的十一楼是佛堂，讲佛学；十楼这个讲堂讲儒学，讲中国传统的伦理道德；我们的九楼是念佛堂啊。地方虽然不大了，我们尽心尽力去做啊！啊，现在这个社会上人他有些什么毛病，我们用什么方法来对治？啊，这样做，这个教学切机切理，能够收到很好的效果。啊，同时我们现在利用这个科技啊，利用网络传播释放啊，啊，我们读这个经文，知道这个经教，我们如何落实，要怎样把它做圆满。好，现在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